维修师傅打死都不会告诉你的。空调维修小技巧：一、空调不制冷怎么办？打开空调60分钟后，观察室外机连接管是否有水珠出现。如果2个管挂水，说明不是空调缺氟；如果细管结霜，说明空调缺氟。我们只要加一点氟就好了。粗管结霜说明滤网脏了，需要清洗一下。最后看室外机排水管是否滴水，正常均匀滴水说明空调没问题。2、空调如何清洗？拔掉电源，挂上积水带，打开面板，把滤网向上推，取下滤网，挡风板也取下来，均匀喷上空调清洗剂，里面的风轮也清洗一下，用牙刷刷一刷，静置15分钟，用喷壶装水反复清洗，最后擦拭干净就可以了。再把这个滤网刷洗干净，再原封不动安装回去，打开空调运行15分钟，脏东西就顺着水管排出去。3、将空调调到26度，风速调到2，然后按下节能键。我们家12个小时只用了1度电。4、空调开到16度都不制冷，外机不启动更换这个室内环境传感器就好了。5、遇到挡风板关不上，更换这个风板电机就好了。6、家里的空调水一直冲墙，只需将一根红色电线塞到排水管道里面，再将上端往外掰弯，然后再往下掰垂直，这样处理用多久都不会冲墙。7、如果家里空调漏水了，一般都是被脏东西堵住了，可以用这个方法来搞定。把软管插进装满水的瓶子里，再用蓝色的胶带把瓶口密封好，然后快速的挤压瓶子，管道里的脏东西就会自动的流出。这样弄好以后，空调就不会再漏水了。8、室内机和室外机的连接线，这个 N 是零线， L 是火线，黑色表笔接 N， 红色表笔接 L。这个地方正常是有一个220伏的电，如果这个地方没有的话，说明是室内机坏了，把室内机主板一换就好了。9、空调用着用着突然间就不制冷了，99%是这2个问题：压缩机不工作，是这个大电容坏了；风扇不工作，是这个小电容坏了。10、空调显示 E6 不制冷，如果你找人修，至少要花个好几百。它是内机主板上往外机供电的，一个插头松了，把这个烧糊了的插头拔下来，用钳子夹紧了再插回去就好了。关注秋雪，学习更多小妙招。